普通的椰子螺这么大个，咱们要吃的椰子螺这么大个，哈哈哈！看它这须子干多长去了。哎呦我去！哎呦我去！我去！我去！好，朋友们，今天这只15斤，1500块钱，肯定有小伙伴又说了，哎，你抄袭谁谁谁？你看谁谁谁做过这个视频？海鲜这个题材，咱吃着吃着肯定会重样，没办法，现在拍海鲜的 UP 主越来越多，食材一样你就说抄袭，就得说我学谁谁谁，那没办法，我这人长得还抄袭呢，我抄我爸的，咱就得想开点，你爱说就说，咱拍咱的，尽量说的跟别人不一样。好嘞，椰子螺学名椰子窝螺，也叫木瓜螺，是吧？就因为它长得像椰子和木瓜。才有这个名字，和我这个小脸比一下吧。一种南方的海鲜，百度百科说这玩意儿最长20公分，我这个为什么30多厘米？窝螺类的海鲜哪都好，有一个特别大的缺点就是粘咸非常多。咱们看一看哈，弄得我那鱼缸里面满哪都是粘咸。它要是表现好点儿，我就把它跟那个小玉米一起养着了。不行，太埋汰了，跟你们同桌似的，老甩鼻涕，没事还往桌子底下摸。哎，我天哪！除了有粘咸之外，这个螺还是很漂亮的，特别是腹足这块啊，像双椰子鞋一样。还有这个小须子，大家知不知道渔民拿这个壳干什么？以前渔民出海必备一个椰子螺的壳，船一旦漏了，拿它当水舀子快水用。咱们看看这只大的这个部位，能看出它生长的痕迹啊，这个壳都揭了好几次了。小螺就没有。其实海螺这种东西，如果你不吃它的肝脏，就它屁股地上那一小丢。那个如果你不喜欢吃的话，海螺大家是可以买冻的，冻的这个螺就便宜了，几十块钱1斤，做起来的口感我很负责任的跟你讲，和活着做的差别不大，所以大家会买了吧？没必要像我欠的买活的。先给它放锅里来个致命小桑拿，这个螺真是大，一个锅都装不下呀。不行不行不行，这个哈就能把它直接给切一下就行了。来吧，胖嫂出击。什么时候给我改名？烦人的。那你叫啥？叫大炮。轻点啊，别把刀弄坏了。慢点啊，兄弟。我好像好像怎么了？我的移动一下。他喊疼了？不是，我刀疼。哎呦我天，我切的还行哈。切的还行。这旁边都得刷一下，已经干了，这都要刷一下了。给大家看看，这个就是从上面刮出来的，壳里面还剩一部分肉，这个等我们吃完饭了慢慢往外抠吧。这个地方不是泥巴，这个抠不掉这块。呀，挺硬的。对呀，当然硬了。挺大的，我切的还行哈。切成薄片啊，能多薄就多薄，对，就是胖嫂的标准1/10就可以。这么薄正好啊，朋友们。这次做什么，胖嫂？凉瓜、木耳、爆螺片，倒油、倒蒜末、倒葱花、倒胡萝卜片，倒木耳、苦瓜、盐少许、味精、糖，倒螺片，倒完就出锅啊，就颠一下就可以了，出锅。好吃吗？脆脆的，好吃。你吃，真好吃。甜甜香香的，有玉米味吗？有。我每次都跟玉米味的。胖嫂什么味儿？胖嫂？脆、甜、鲜，特别鲜的。妈妈，你做的还是好吃。美美的吧，谢谢你。海螺甜甜这次吃的是最多的一次，今天很捧场啊！平时我们吃螺他都不吃的，这次我们处理的特别薄啊，这样才能咬得动。你看妈这牙口都行。
那个大罗老公哈，能吃好几顿。我们才吃了1/3、1/4吧。那个蒜炒的，你火候稍微大一点，稍微炝锅的那个感觉特别好，是稍微带点苦的，但是不是特别苦。这个苦瓜在这里我都能吃得下去。这个就有点厚了，这个啊，螺是特别硬的一种海鲜，咱们做的时候一定要注意给它切薄，要么你就轻烹饪，火候小点，让它不失水，感觉到这个螺还湿湿的，那个时候它也不硬。火候要是大的话，你就一定要切薄。这个螺要是老了，你怎么办？还有一个补救办法，就是拿高压锅继续压，也可以再挽救一下子。